网络天下热点聚焦新鲜话题，欢迎收看聚焦中文台11月15号天华说新闻。维州州长 Daniel Andrews 又宣布了好消息，如果工党政府获得连任，将会扩大免费TAFE课程的资格范围。那么目前拥有更高学历的维州人没有资格参加免费的TAFE课程。在周一上午的新闻发布会上，安德鲁斯表示呢，他提出的这个改革将意味着，如果一个人拥有了艺术学士的学位，也能够作为托儿工作者获得免费的再培训。不过呢，发给媒体记者的一份新闻稿并没有说明这个变化预计将会花费多少钱，只提及了维州工党迄今已经向 TAFE 教育领域投入了32亿澳元。来自雅思官方的消息，雅思将会从今年11月起引入单科重考的考试机制。如果大家在一次雅思考试中没有达到目标的分数，就可以重新再考一次听力、阅读、写作、口语。那么雅思官方表示，之所以引入单科重考这个机制，是为了帮助大家达到学习、移民或者工作所需要的语言分数。雅思官方宣布，这个政策预计将在11月从澳洲的部分 RGP 雅思中心推出，并且进行试点。国内引进估计还需要一段的时间。澳洲4大银行中的3家银行就涉嫌销售无用的信贷保险，并且经过了集体的诉讼和法务公司 Slater Gordon 协商之后，决定退款1.26亿澳元。那么这个决定将涉及联邦银行、澳新银行和西太银行的数百万的用户。经过法院的判决批准，法务公司在声明中表示呢，不少银行用户根本就没有条件或者没有必要使用这些保险，他们已经失业或者有着健康问题。有些保险用户购买保险的时候根本就没有获得本人同意，还有人购买保险时不知道这些保险并非是 B 选项。澳洲药品监管机构或出台新的规定，对超市中出售的这个普热西痛限购每人2盒，年仅18岁以上的人群购买。澳洲治疗药品管理局在下周召开会议，审议是否对普热西痛的购买实施一系列的限制性的措施。而有着澳洲神药之称的 Panadol 就是普热西痛的一种商品名，而去年维州就收到了3403例过量服用普热西痛所导致的中毒报告，其中1417例是故意服用。那么拟议的限购令是为了避免人们在家中囤积普热西痛，并且限制人们获得药效更强的配方。市场普遍预测，澳联储将在明年加息至3.6%至3.85%，这就意味着可变房贷利率将会升至6.6%的高位。澳洲民众每月还款额会增加上千澳元的。Rate City 网站的数据显示，当利率达到3.85%，如果贷款50万，25年还清，每月的还贷额就比今年5月相比会增加1058澳元的。那么24名经济学家在接受了澳洲金融评论报采访时，普遍预测澳联储在明年会将利率升至略低于3.7%的位置。近日，土耳其最大城市伊斯坦布尔的步行街突然的发生爆炸，现场是血肉横飞，至少6人死亡，81人受伤。突然的一声巨响，许多原本美好的家庭便在顷刻之间经历了家破人亡之痛。那么在爆炸发生的中心，已经有4人当场血肉横飞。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表示，他从这场爆炸当中嗅到了恐怖袭击的意味，并且誓言要严惩肇事者。而土耳其的副总统福安德·奥克塔伊也指出，爆炸似乎是恐怖主义的袭击事件，尽管爆炸原因还需要进一步的调查，但是2位总统均定调恐怖袭击，这样的判断也绝对不是空穴来风。亲爱的朋友们，如果你是时尚潮人，那么这一次的球鞋展览一定不要错过了。Sneakerland 作为澳洲最大的运动鞋展，各式各样的潮鞋是应有尽有说是爱鞋人士的盛宴也是不为过的。不仅可以买到一些绝版的球鞋，还可以一饱眼福。不仅有千金难求的联名款，还有全球限量款，甚至亲笔签名的珍藏款。机会难得，爱鞋的人士们要赶快提前预订门票了。亲爱的朋友们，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就要中文台的内容可以在就要传媒公众号、微信视频号、YouTube 等平台观看。关注就要中文台视频号，周一到周五天华说新闻与您相约，我们不见不散。